玩过这样子的石头，要我跑几千公里，你是不是想整死我？我真的是有那么闲吗？你看我平时呢走进走出，是不是感觉很简单？这个石头呢风险又大，是吧？我开出来到你的地方，要是开得不好，你把我人扣在那里怎么办？那能怎么办啊？所以大头呢也没有傻到那个程度，那直接来吧，那就在这里开，要还是不要，你说的算，来吧。大哥，这个料子呢有630克，而且来说呢，这种料子的风险是挺大的，咱们来看一下吧。现在咱们可以看得到这个石头的一个皮壳，它是不是很好看？而且来说呢，它是一个油皮质的。这里有一条大水路，可以看得到吗？它就像一个盲带一样绕过来，而且打灯下去呢，它是有空度的。那黑料子呢，最怕什么东西呢？最怕呢，它就是底子偏灰。但是这个料子呢，它是有底色，就看来说呢，开出来它的底色能不能翻起来？咱们打灯看一下吧。首先咱们可以看得到，它是有翻蓝味的，它的皮子压下去来说呢，它也会泛一点点颜色，但是很明显可以看得出来，它的蓝味还是往外翻的，空度也是挺好的。还是要搏到什么位置呢？就是要搏它的底子能不能清爽，来吧。昨天晚上开了一晚上啊，终于开好了，咱们来看一下吧。现在咱们看这个窗口就可以看得到，为什么很多人他去选择这种水路的料子，你可以看得到它的味道它是有多细，而且最重要呢，水路它画的呢真会有达到那种界面的级别。那这个料子呢它会灰吗？会有一点点啊，因为来说呢它本身就是这个蓝水系列的，而且呢这个蓝味呢相对比较深啊，包括这边看的是更明显啊。咱们压灯看一下，灯光不用压色器就可以看得到它的味道起来是比较不错的，整一个水路呢都是贯穿的，压灯直接就可以透过来的。为什么这种料子它好玩呢？因为它的水路宽啊，可以看得到。可能有很多人就问这个水路是什么意思呢？水路呢就是这个石头来说呢，看它的带子有多宽。水路呢起货怎么样呢？我只能说呢，它比一般脱砂要好的太多太多。基本上走水路的料子来说呢，它都画得相当的好，相当的细。很多什么冰阳粒，包括来说呢，你看的玻璃种一些当面都是从水路去起出来的，包括呢几十公斤的、上百公斤、几吨的料子，如果来说呢它的水路好的话呢，有一条水路贯穿的话呢，它能盘的鸽子蛋啊，包括来说呢手镯都能盘出来，这个就取决于它的水路有多宽，明白吗？屁股一翘我就知道你在想啥，你就想问这料子呢多少钱玩的，还有呢现在呢是涨了还是垮了。我昨天给大哥呢是大旺，现在呢我给大哥过时，大哥说不卖，要我亲自给你送过去，我送你个鬼啊！我就记啊，不见了你自己承担，走吧。